无题，李商隐。飒飒东风细雨来，芙蓉塘外有轻雷。金蝉蹑索烧香入，玉虎牵丝汲锦回。甲士窥帘寒怨少，扶妃留枕未王才。春心莫共花争发，一寸相思一寸灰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东风飒飒，蒙蒙细雨飘洒，荷花塘外传来了声声清雷，金蝉蹑索的香炉所散发的香气沁人心脾，状似玉虎的辘辘，牵引绳索及井水。甲士隔帘偷窥韩少英俊年少，扶妃赠送玉枕倾慕曹植文采。向往美好爱情的心愿，切莫和春花峥嵘竞发，免得使我寸寸相思都化成了灰烬。再读一遍，无题。飒飒东风细雨来，芙蓉塘外有轻雷。金蝉蹑索烧香入，玉虎牵丝汲锦回。甲士窥帘寒怨少，扶妃留枕未王才。春心莫共花争发，一寸相思一寸灰。